这个丁原、丁建阳、丁先生啊，现在生命受到了冲击。上文书咱们讲到，虎贲中郎将李肃面见吕奉先，要聊一聊接下来的宏图大事啊。有人说干嘛愣了一下呢？我还想聊刚才那闲板儿，是吧？但是呢，我一看这个表，时间不多了，我又觉得怪对不起平台的。有机会好不好啊？有机会跟你们聊闲天聊闲板。但是你说那个闲板，你说有用没用？有。哎，这个闻得闲板甚佳，而亦能欧否？善哉善哉。我刚才一想这，我就想乐啊。朱元璋什么时候问太平歌词了？亦能欧否？能欧，忒能欧了。这个吕布啊，要不然说这个后世对他的评价不高，确实这个人品有问题啊！一瞧见赤兔马，瞧见玉带，瞧见黄金，瞧见这些摆在跟前的金银财宝，眼珠子一亮，马上就忘了这个丁原对他的好。就算不好，可有一点，你管人家叫爸爸呀，对不对？这个称呼他不是个老同志，对吧？二大爷啊，三叔、五舅，他不是这个呀，你是管人叫义父，出来进去的，人家管你叫儿子，你这个关系就不是一般的。虽说没有血脉，但是状态摆在那儿，你们是亲人呢，你怎么能见利忘义呢？这是吕布这个人的大不该。所以说万古千秋，没有人说他好。到后来所干的这些事儿，三姓家奴啊，如何如何的，他都是有原因的。当然了，这个玩意儿你要拿现在的角度来看呢，你所有的人都是如此。人活一世，在社会上混，首先人都是需要一个安全保障。第一步的安全保障呢，我得吃饭，我需要干净的水，外边下雨了，我得在屋里躺着。哎，地上呢就不如床上好。我有张床了，我还得有个褥子，有褥子就得有被，有被子我得来个枕头啊，我这儿能躺得好。这可能是最早的需求。这个过去之后呢，他可能有更高一部分的期待。我需要有一份工作，我一天挣多少钱，我得买馒头、买饼、买咸菜。再之后呢，我不能光吃咸菜，我得好有肉。当他能吃得饱、喝得足之后呢，他就有更高的需求。他需要比如说情感上的支持，需要人尊重我啊，你们得拿我当回事儿，我得如何如何的。他随着这个位置的变化，他是不断调整。所以之前你说丁原给他也好，他是对他有激励的啊，他是有激励的。但是呢，这边就怕比，你这是丁原，你这是董卓，你所付出的东西，提供的这些个，你不如董卓给的这个激励大，所以你注定你是要失败的，这也是事实，这是没有办法的啊。但是这说到这儿，咱们就说还是得讲良心呢。问题是天大的激励，你这里有人情在这儿呢，啊，有句老话嘛，你可以不害人，你枪口可以抬高1寸的，是不是？哎呀，这个没有办法，当时出了那个情况下，我们都得一块儿的就动手得打他啊，人家就有打得轻的呀，对吧？人家就有少打2下的，怎么你就得往眼珠子上抠呢？对不对？那就是品性的问题，这个解释是不管用的。今天一瞧这满桌子东西，吕布是心花怒放，说恨我无有捐爱之功，报效无门。捐爱，涓涓流水，尘埃啊，尘埃那土那么点儿，流水就这么一滴的，这么点的功劳我都没有，我怎么好意思到人家董卓那儿去投奔呢？啊，说了这么句话，这就是互相给台阶儿。那李肃呢，人家是干这个来的呀，对吧？奉先，似你这样的大英雄，岂能甘居人下？这话损了，我可没说让你干嘛，但是我把这事儿摆在前面，你这么大能耐了啊！你天天你让他支持着，你这样替你不值。吕奉先点点头，那话说到这份上了，好，
奈何寸功未立，兄台，你看我现如今，奉先事不宜迟。这个聪明人说事儿啊，不用说的那么细致，啊，都说明白，那是流氓打架。这事儿怎么办？看您抓紧，这就明白了。我想把他弄死，你看我从哪儿捅这一刀呢？我认为你把小刀磨得快快的，就着脑袋刺儿一下。这俩搁在一块儿，2毛钱一斤。明白人说话可不就一个眼神的事呗，对吧？一说这就明白了。好，吕布站起来，深搭一躬：“兄台，此番报效董公，全在兄台。那意思，我办完了，你得给我搭这桥。好，静候佳音。那就不用再说别的了，我回去等你的信儿，你该干嘛干嘛呗。啊，这儿就走了。这就是谈生意，有买方有卖方，谈的合适了就拉倒了。当然倒霉的是丁原呢，天很晚了，丁原坐在屋里边看书啊，喝酒，正琢磨下一步呢。你跟董卓闹成这个样子，接下来咱们怎么办？啊，就这会儿功夫，一挑这帘子，又打外头，吕布进来了，往里一走，人是有第六感的。好多时候，真的各位啊，咱们不是说封建迷信，有的时候你突然间觉得这怎么这么害怕呢，或者怎样的，它必有原因。这不是单纯一句说这人迷信就能解决了的。人对这个宇宙的了解最多到5%啊，很多事情是无法解释的，只能说咱明白不了。但是人是一个很奇怪的一个生命。其实您细琢磨吧，好些个事情真是说不明白，说不透。但是今天这一进来，丁建阳觉得莫名其妙的觉得不对劲儿。他这个想法是对的，这个感受也是正确的。把手里的书放下，这一抬头，吾儿奉先。吾儿奉先，我儿子奉先，就这4个字儿啊，后来大伙儿也都用。你看，后来董卓不也这么说吗？吾儿奉先何在啊？你这玩意儿就占人便宜啊！这俩叫人儿子都让人弄死了。所以说伦理包袱有时候不好，容易出事儿。叫就翻脸了，啊，喊着就不乐意了啊！吾儿奉先啊！这一说这个，那意思黑更半夜你干嘛来了？吕布这眼眉就往起来了，哎，哪个是你子？没有这么不讲理的，对吧？刚才吃饭的时候，俩还说了哈，爸爸晚安，睡觉吧啊。这一会儿再进来，谁是你儿子？你这个玩意儿就没法交往了，不能够再继续愉快的玩耍下去。原文上说这个地方也很简单，我们也不能把它敷衍的多么的复杂。你要说武侠小说、公案呐、什么男女感情的评书啊，这个地方我们要多做文章。但是这个《三国志》也有，《三国演义》也有，咱们不能玩了命的给人去铺垫啊，没有意义。很简单，就是吕布把刀掏出来，走上前，咔吧啦嚓，就把丁建阳的人头砍下来了，就这么快。为什么快呢？遮自己的尴尬。换您各位，你说此时此刻还能有什么可说的，对吧？跟你商量点事儿，我现在不要脸了，我把你宰了，然后我上那儿去，我要当官了，你有什么可说的，对吧？丁建阳肯定得问他啊，为什么当初你怎么认我当的干爹？这些年我对你好不好？不能让你说出这个话来呀！你说得出口，我就下不去手了。不能等你说，所以上来咔
就把脑袋切下来了，死尸倒地。吕布攥着这脑袋往外就走，得跟大伙儿有一个交代。抬，这抬是喊一声，各位请注意啊！抬，丁原不仁。丁原不仁，他这人不仁不义，这就叫诈骗了，对吧？但是总得给自己有一借口啊，他不能拿着出来，我错了，你错了，你给他安上去。对不对？丁原不仁啊，我已经把他杀了。满营将官愿意跟着我的留下来，不愿意的自行遣散。原文上说大概走了一半，就是原来丁部队的人，因为有的人也瞧不惯你，哪儿你们打起来爷俩动刀，脑袋瓜子就切下来了，是吧？跟着下去没有前途。现在说允许我们走，那拉倒了，回家种地去了。所以说呢，就走了一半。剩下一半，吕布归着，带着他们就投奔了董卓。可这一见董卓乐得都不行了，高兴啊！朝思夜盼啊！这个美英雄现在是我的人了。吕布也做得很漂亮，纳头就拜啊，就是撩衣裳就磕头，紧跟着认干爹。这玩意儿这脆上啊，这不能耽误别人认了怎么办？是不是？啊，纳头就拜，认义父。哎呦，董卓高兴啊！哈哈哈哈哈！你看闭门家中坐，天上掉下儿子来啊！啊，也不哪儿听这么两句俗语啊，上前就搀起来了，怎么看怎么爱。当下封为中郎将。啊，又封为都亭侯。你看，这个就是激励需求的问题了。在丁原那儿，这个吕布是秘书，正式的身份是主簿。这个也有丁原的不是，主簿，文职官员，他这么大的一个英雄武将，马上部下这么大能耐，当主簿就是类似师爷，啊，师爷呀，秘书是干这个活的。而且呢，出征打仗还得指着他，这个天长日久，吕布心里边他不平衡，心里难受。所以说，这也是丁原的一个不慎。那么到这儿封了侯了，你这两个差距太大呀，对吧？你头2天还在天桥街上说书呢，转天那非洲是他的了，你说这玩意儿啊？那么大草原哪儿都能说啊。谁听啊？呵，打这儿起，最开心的人就是董卓。董卓觉得自己现在啊，要给自个儿写评语的话，那就是如虎添翼，似饼沾麻。前半句是老的，后半句是我编的。如虎添翼。大老虎长翅膀，飞起来咬人，似饼沾麻。那你想啊，饼上沾着芝麻，那不得又酥又脆吗？太棒了，走道都横着一样啊！谁能把我怎样？太厉害了！而且呢，给自己加了一些个荣誉。什么叫荣誉？第一，入朝不屈。我不知您哪位熟这个啊？屈，小跑。这个文武群臣上殿的时候要屈步，说你跟溜街似的这么走，不允许，那是犯罪。一说皇上那儿登殿了，咱们得去撩着自己的官服，稍微毛着点腰，哎，小跑，往前这么跑，这叫屈步。所有的官员都得如此，但是到他这儿了，自个儿加封自己入朝不屈。我逛街什么样，在你这儿就是什么样，大摇大摆啊，就这么溜达着。见履上殿，剑呢，挎着剑，履是鞋，
你多大的官儿，多高的身份，上金殿，身上这个武器你得摘下来，身边不能带寸铁啊！说我战功赫赫，我是皇上他大爷，不管用啊，都摘下来。履鞋得脱了，就得功高盖世的那个主，顶多给你留双袜子。基本上头上殿都得光脚，皇上这儿铺着红毯子呢，红毡子，就是你那个鞋底儿不能蹭到毡子上，就打大殿外边往里一走，个个的光着脚，撩着衣服往里边小跑，对皇权的尊重。董卓没有，到哪儿去挎着大宝剑，在金銮殿上，当然了。也没有说带着剑上金殿就能刺王杀驾那么些个武士呢，啊！不过你能带着剑上殿，那就说明皇上拿你当亲人，啊！脱鞋没有，啊！哪怕外边踩完了雨、插完了泥，人家上金殿也是哭嚓哭嚓的就来了。看来鞋里边有水啊，还得哭嚓哭嚓的。身份吗？还有2点。不明，什么叫不明呢？不提名字。第一是诏书不明，第二是赞拜不明。诏书啊，圣旨下来了啊，比如说皇上出圣旨叫高峰上殿啊，著名相声演员啊，一队传底，德云社总教习高峰上殿啊，就都得提。但是如果说诏书不明的话，那么就没有后边这高峰俩字儿，就光是提身份，总教习一队传底啊，谁谁见驾，不用提高峰俩字儿。为什么呢？就是在金殿上提你的名字，就说明你跟皇上是天壤之别；不提你的名字，说明您这身份跟皇上是平起平坐。这是多大的荣誉啊，对吧？一个是诏书不明，一个就是赞拜不明。赞拜就是在金殿上啊，大丞相张三跪，你得跪。现在不用提这张三了，就大丞相见驾。这从古至今，历朝历代就这4样，这4样是最高的荣誉啊！我算了一下，我也翻翻资料，反正是封建社会吧，就这4样集在一身的啊。因为这也不一样，有的就是占1样，有的占2样，就这4样全齐的就一个人，就是北宋有一位王爷叫赵元衍，山前住个严元衍，山后住个严元衍啊，那个不是那人，叫赵元衍啊，他就是咱们原型，说是北宋有一八贤王，啊，就是他的原型，哎，就这位王爷，只有他一个人，上下啊，就多少千年来，您翻历史，只有他老人家一个人，就这4样占齐了，其他的没有。但董卓这个不是皇上给的，是他自个儿设计的，对吧？他设计，我要在金殿上跳街舞，那也没办法，对吧？权倾朝野啊，小皇上是个摆设，所以这么一来，朝里边从上到下，人人心中不忿，但是呢，没人敢说话。此时此刻，董卓要干的就是一件事情，废帝。他就看这皇上别扭。14岁的少帝刘辩，他老憋着把他鼓弄下去。这天呢，大宴群臣，文武群臣都来了，得吃饭呢，也没别的事儿，净吃串了啊。哎，凉啤酒、花生毛豆都摆上，坐在这儿啊。一吃一喝，吃饭不是目的，目的是说事儿。咱现在也是，你说咱明儿有一饭局啊，一块儿吃一定有原因。当然，除了那些个专业吃饭的人家，
就为喝酒那是另一回事儿。大部分人的饭局都是有一个目的，不定为谈什么啊。酒席宴前，董卓把这茬儿又抻出来了啊！我观当今天子软弱无德。你这个玩意儿，这不是大臣说的话呀！软弱无德，怎么叫软弱无德了呢？对吧？欲废帝，改封弘农王，他都给设计好了。我准备让他不当皇上了，我觉得封他个王爷吧，叫弘农王，弘扬农业的一个王。字儿还真是那个字儿，弘扬的弘啊，农业的农。弘农王，我觉得让他干这个挺好，别当皇上了，以后没事种地，背节气歌，啊，也挺好。这其实啊，已经快不拿这个过场当回事儿了。这么一说，刚才大伙儿挺高兴的，撸串的、包花生的、喝啤酒的啊，全杀了。啊，瓶子也撂下，串也搁下了啊。这说的他们跟街上开会似的。有不同意的吗？有。啊，能没有吗？就在这边站起一位来。董卓，敢喊名字，皇上都不敢喊名字，他敢喊名字啊！当今天子哪里无德了？你口口声声废帝，莫非你有反心耶？这你得说出来，皇上哪儿不好？你天天就这出，就憋着说废了皇上，你是不是想造反？说这么句话，文武群臣都佩服。就这个状态下，这个环境下，有人敢说这个话，就不是一般人。大伙儿都看，哦，果不其然，还得是他。谁呀？袁绍袁本初。听过前几回书的您对袁绍是有些个印象了啊，所以他说这个话说得出来啊，站起来说这话。董卓，别说董卓了啊，你换我搁在那儿，这脸上也不好看呐。正露脸的时候是吧？让人站出来，当当当怼这么两句，一伸手，苍啷啷，扭打肋下，就把宝剑抻出来了。袁本初，这个人要是一喊大名儿，就是要出事儿了。你回去琢磨琢磨，你爸你妈要说你的时候是吧？你想这道理去呗，是吧？平时怎么都行，哎呀，我的儿啊，闺女啊，呵，宝贝儿啊，你这你那个都行。他多子一喊大名，你准惹祸了，他要翻脸了，对不对啊？袁本初，拿手一指这宝剑，难道说你以为我的宝剑不利吗？我这不快吗？对吧？袁绍乐了，把自个儿的剑抻出来了。让你尝尝是你的力还是我的力。你没有我力，我的比你的力，你的力没有我的力的力啊。有人说这是朝堂上吗？这俩说相声的连绕口令呢啊。两个人你瞧着我，我瞧着你，拿着宝剑往前走，眼睁睁这就要血溅大唐。就在这个酒席宴前，袁绍跟董卓两个人要开始比粗了。什么叫比粗呢？这也是戏曲舞台上的一个技术用语，就是俩人你也不服我，我也不服你，咱们看看今天到底要如何。你在这个状态下，能让俩人真动了菜刀，动了宝剑吗？就得有人拦，尤其是董卓这边。董卓为什么脾气这么大呢？这不是有吕布吗？对吧？他横啊！你看我们那儿这个原来有小孩儿，我就印象很深。
他一出去啊，就好打架，净出去跟人动手了。后来我们也分析，怎么出去老打架呢？就分析这几次，后来发现不怨他，啊，他有的时候出去就不打架。我一问那几个人，那几个人说是，说他出去招欠，东北话叫撩闲，他老得勾搭别人打架，哎，翻脸，上。所以说小孩的心态就是这样，有撑腰的呀，啊，他不在乎这个啊，自个儿出去那规规矩矩，见谁都鞠躬啊。天下单有这么一类人。今天也是，我有一子干儿，吕布吕奉先，我还在乎谁？真打起来了，我还能让他把我囊死吗？他是这么个心态。但是李儒在这儿，李儒得拦着呀，那是他的智囊啊，那不能真动手。咱得说干事的目的是什么？目的不是把那皇上拿下来吗？咱就说干这个事儿，目的不是为了在这儿酒席宴前真动了刀啊，出人命，血流遍地，那个没有意义。所以董卓呢，哎，这一喊一闹，旁边李儒过来就拦着，说两句片汤话劝一劝。但是袁绍也不是吃素的呀，啊，此地我不可再留，扭头就走了。在东门以外挂节弃官，这是三国原文上写的挂节。这个节呢，现在也见不着了。换一个说法，苏武牧羊见过吧？京剧舞台上苏武老拿这么一玩意儿，啊，竹子棍儿上面挂着动物的尾巴毛啊什么的，这个是代表着天子给你的东西。你拿这出去到藩邦外国，跟各国一说，这是代表着皇上让我来的，有个节，啊，有不一样，反正有大的有小的，有长的有短的吧，哎，上面也挂着什么毛，有几节的，我就大概说这么个东西吧，就是跟挂印的道理是一样的，就是我不干了，就这么简单。他把这个挂到东门上，他走了，奔冀州而去。他走了，他也带着兵呢，他有自己的部队。他走了，回过头来，连李儒在跟前好多人呢，就劝董卓说：“您别生气。”而且这谁袁绍这个人呢，他的性格呀，导致他以后也不会成其大事。说咱们跟他闹翻了也没有意义。董卓倒是听劝，那好吧。后来呢，还派人找这个袁绍，啊，得了，你这个别生气了啊，封他一个渤海太守。这是袁绍今天走了之后的事情，我们再提那是以后了，先设计不到。那么今天酒席宴前，最后还是不欢而散。可是除了袁绍站出来说这个话，其他的文武官员没有人再提了。时隔不久，到了9月初这一天，皇上登殿，就是这位少帝刘辩这儿登了殿了，文武群臣都到了。这底下是董相国，董卓加封自己相国。为什么后来都说董太师？这都是他自个儿给自个儿加的封号啊。在底下同着文武群臣，董卓打怀里边掏出来一纸诏书，都写完了，也不是他写的呀，李儒写的。同着文武群臣，同着小皇上，正式的宣读，没有别的啊。当今天子软弱无德，今废为弘农王，立陈留王为帝。通知书就是今天就开始了啊！这个小皇上，我觉得他不行，你们也别问为什么不行，我就跟你们说一声啊，我都给他定好了，他们接下来他就是弘农王了啊！来，请下来更衣。列位，损透了，刚才摆着架，宫娥才女，太监们伺候着，官袍带履坐在这儿，皇上这会儿一拨了脖子，嘿，这儿，嘿，把这事儿错了
摘帽子，脱龙袍，从上到下嘁哩咔嚓给你扒了，也不疼，也没人打你，侮辱性极强。真的，你看这些日子网上不有这么句话吗？是吧？伤害不大，侮辱性极强，这不就是吗？我那天看见这句话，我就想，我这搁在这儿是最合适的，太侮辱人了，当时就哭了。怎么呢？4月份刚当的皇上，现在是9月，不到半年呢，还没热乎够呢，当时就完了啊！而且马上让人到后宫通知何皇后。他那个妈呀，灵帝那个媳妇儿，何进的妹子，啊，杀猪那家来的大美女，说清楚，您各位明白是谁啊？通知一下啊，这个之前的身份改换了啊，你心里有个数，归置东西吧。哎呀，小皇上在金殿之上哇哇的痛哭啊，害怕呀。这边就把陈留王请过来了，请陛下更衣。这个也傻了，这才9岁，对不对呀？穿吧，把那套扒下来给他换上了，换完之后往上一扶，坐好了。董卓带大伙儿呼啦超跪下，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。这个戏剧冲突有点太大了，那没办法，一朝天子一朝臣啊，这朝不用那朝人呐。金銮殿上改的就这么快啊！这儿有人就把弘农王送回去，这会儿已经有了他自己的妃子了，唐氏啊，加上自个儿那亲娘何皇后，娘儿仨也没什么事儿，咱们哭吧，抱头痛哭。这哭完了之后，有人拿着锁链子来了，叫这娘儿仨住的这宫殿上锁了，严禁探望，你们仨也别打算出去了，反正管饭啊，说我再像原来一样不可能了。接下来的事儿净剩哭了，哎呦，就这点事儿，朝野震动，都糊涂着，连这个原来的陈留王也糊涂着呢，角色转变都没人通知我，怎么突然间我就是皇上了呢？啊，说我不当不干，你到这会儿想不当皇上那还成？啊，你看人家董卓这个状态，陛下您不当皇上，您这是要造反呐！你看话没说出口，但这意思是这么回事啊，让你当皇上就当，别人别废话。那么他是哪一任帝王呢？您记住了，这就是汉朝的汉献帝。啊，您看京剧《逍遥津》，高派名剧，那个汉献帝那一大段唱，啊，领着俩孩子，哭得可惨了，让曹操他们欺负呢，就是这位汉献帝。你这历史好多事情真是很搞笑，你不知道他们怎么设计的。咱打这儿起啊，新皇上上任了，那位呢在后院天天的哭，跟着妈跟着自个儿的媳妇儿这么哭。董卓呢还天天的派人盯着，咱听听都说什么了吧？啊，没说什么啊，娘儿仨哭了。哦，哭得怎么样啊？说挺好听的啊，但是没有昨天的声音大。哦，那是累了啊，累了。天天听，但是他坚持不了多长时间呢。董卓不能养你一辈子呀。终于有一天，打发李儒去吧。李儒是多聪明的人呢，带着10几个校尉，带着酒，带着杯子就来了。咱们有句话，酒无好酒啊。就说的是这个酒，这是毒酒，沾醇则亡。带着酒来了，来到这儿见驾啊，参见王驾千岁。前些日子还万岁，现在你看当晚少活好几千岁
啊，参见千岁。这个马上快到您过生日了，董太师让我给您呐上寿来了，这是寿酒，请您满饮一斗。倒完了，第一个寿酒，小皇上眼泪都下来了。寿酒啊，受不了，准知道这酒里有问题。李儒呢也没有这么客气，就是表面的啊。天不早了，您喝吧。既是寿酒，你先喝一杯。你看，刘辩说的对呀，哈，贺寿你来一杯。李儒瞧瞧他，李儒心说：那我哪消化得了啊？啊，也没废话，请您满饮此杯。董太师还等回信呢。这话说到这份上了，就明白了，就是让你死啊！眼泪就下来了。旁边他那妃子唐氏一撩衣裳跪倒了，痛哭哀嚎，说这杯酒我来饮，能不能放他母子一条生路？就饶了我的丈夫，饶了我的婆婆。啊，这旁边何太后啊，哭的都不行了，顿足捶胸啊，骂谁呀？骂自个儿的哥哥何进。何进无谋，江山受累，现如今连累了我一家，保条命都难。心说哥哥你是真混呐，啊，挺好的一把牌打个稀烂。哎呦！何太后跟这儿跺着脚骂街。李儒也不爱看这，一努嘴儿，旁边校尉过来，一拉何太后，走，打楼上愣给拽下去了，连踢带打就把人拽走了。就这屋里边，就剩下君妃二人。李儒很不耐烦呐，天不早了，董太师等我回报呢，快点吧。哎呀，你容我君妃一别，就是你再等会儿，我们俩要告别。两口子抱在一块儿，放声痛哭啊！哭罢多时，你老哭也不是事儿啊。李如心说：“这要等他自个儿喝，没日子了啊！”吩咐两边人，灌。跟手有人过来呀，摁住了，掐着嘴，拿着杯往嘴里愣灌。片刻之间，君妃二人死在了哀尘。这看死了，踏实了，转身回报董卓。董卓很高兴，很踏实。紧跟着呢，何太后也让他们弄死了。这一支去的是干干净净，朝里就算是所谓的暂时太平下来了。董卓可了不得了。您想一想，想干嘛就干嘛。我想让谁当皇上，谁就当皇上。这个天下是我的呀。您看看这个《三国演义》上说这会儿董卓啊，干了一件什么事情呢？夜宿皇宫。这皇宫啊，哪间好，推开就进，也不用回家，就跟住旅馆似的。而且无论是什么叫宫女，哪个叫妃子啊，哎，这个好啊，来睡觉来吧，就叫过来睡觉，祸乱宫闱。这个文臣武将恨得都不行了。有一个人实在看不下去了，朝里边有一位乐骑将军啊，武将军，武福、武德瑜。武将军看不下去了，怎么呢？岁数也大，对大汉江山的情感也重，心说要照这样下去，江山不就完了吗？我喝出去我一身，我把董卓弄死得了。这个很简单，话虽如此，那是那么容易的事儿吗？这董卓出了进去，身边啊100多人。他出来之后，他有一个大轿子，
因为汉朝的时候，它那个这个交通不像现在似的，也没有像后世那种，比如八抬大轿什么还没有，它就是跟个大簸箕似的，他坐在那里边，而且是这么仰着坐，哎，然后前后的有杆儿，底下有底儿，几个人抬着它，就是大致的很像您到四川爬山滑竿儿，哎，就是类似那么个东西，在那会儿来说就算不错的了。只不过他做的呢，可能更豪华一些，啊，有些个花儿啊，材料上更讲究一点，这就算不错了。100来人跟着他，而且还有吕布、吕奉先，啊，前2天在金殿上把这个皇上换了位之后，其实文臣武将那个态度，董卓心里有数，心说此时此刻必须要杀一儆百，所以出来进去带的人也多，他也怕自个儿出事儿，啊。那么今天上朝，坐着他这大轿子，到在了朝房门口，要下来还没下来呢，又打旁边武将军就过来了，啊，这儿一抱拳，老太师。说句老太师，他坐着呢，要起来还没起来，因为他得下来嘛啊！哎，武将军，刚说句武将军，武将军一伸手，由打怀里边噌一下子，把短刀掏出来了。一般的刀他得这么长啊，但你说那么长的刀搁在怀里边啊，这儿露一尖儿，搁在哪儿这后这都不好看，他非得是短刀。老将军提前呢都准备好了，啊，磨得倍儿快，藏在怀里边，哎，借着抱拳拱手的机会，就往前来，紧跟着就把这刀出来了，往前来，我去你的！这就要扎他。董卓啊，最大的特点，力大无穷，啊，到跟前儿了。而且反应挺快，他终归他是武将啊，啊，这就往起来一抬脚，啪，踢在手腕子上，这刀就飞出去了。紧跟着这轿子一落地，董卓站起来了，吾儿奉先何在？吾儿奉先何在？吕布在那后头呢，你这会儿那是露脸的机会来了呀，啊，2步就到跟前儿了。武将军岁数也大，上朝来又没有兵刃，他不像吕奉先，吕奉先的画戟随身能拿着，他不拿着，有兵卒给他拿着。你一上朝来，你说你带着方天画戟、狼牙棒也不像话呀，藏了这么一个短刀，还让人一脚踢出去了。武将军往上扑，他那意思我掐死你也是好的，你就到不了跟前儿了。这儿100多兵丁护卫，何况还有吕布。上前来2下，就把武将军摁住了，就在朝房门口当众处死。哎呦，血流遍地呀！文臣武将可都瞧见，上朝嘛，官们得上班来呀，可就都看见了。哼，就瞧见董卓拿脚踩着武将军这死尸，仰天长啸。当天金殿上没有人说话，所有的臣僚们顶多你看看我，我看看你，没人说话。所有的国家大事一些个公文都办完之后，屡屡行行往外走，其中有一位大臣说话了，列位年兄年弟，大伙儿一回头，司徒王允，哦，王大人，好，各位大人，明日乃是在下健将之期。健将，啊，贵贱的贱，啊，降落的降。明天是健将我的生日。过去人说话他雅致啊，对自己呢都说的
很低，对别人都捧得很高。您都是什么贵姓贵姓？哎，我们这如何说健将？哎，我这个人啊，哎，就这天降生的，是这意思。健将，我过生日，请各位年兄到府下一聚。哦，好，明日定当过府拜寿。好，明日我略备薄酒啊，恭候诸公。王允要请客啊，那个年头，像这个身份的请客，他跟老百姓就不一样，而且您各位听这话就明白了，不是为了吃饭，因为朝廷上下这个状态，作为王司徒这个人，他是有想法的。请的这客人呢，也不能逮谁请谁，得请那个咱们能说到一块儿去的，咱们得是朋友啊，而且来说心往一块儿想的，我请您来。简短截说，转天晚上，请的这些个大人们陆陆续续的都到王府来了啊，这儿摆上酒菜，摆上蛋糕啊，插上蜡烛。那年头没有那个呀，是吧？大臣们来了再唱生日歌，那咱就别三国演义了啊。来了先客气客气呗，是吧？先拜寿，拜寿之后寒暄，坐下吃饭啊。吃着喝着，有句话说的特别好，酒过三巡，菜过五味。没有一上来就说的，没有节骨眼儿，他得有一慢慢渗透。哎，喝了点酒，大伙儿也放松下来了。酒席宴前，王允就开始说话了。说什么呢？说一说朝中大事，没有别的。现如今朝纲混乱，自打董卓进京以来，欺天灭地，现如今大汉江山毁于一旦。就把这些事情1、2、3、4的排列好了，全这么一讲。刚才大伙儿坐在这儿还有说有笑，就这会儿功夫鸦雀无声，紧跟着就有人开始哭，这个声音开始不大，越哭越响亮，越哭越响亮。你也哭，我也哭，文臣武将触动了心事，在酒席宴前有一个人，他可不爱听了。王司徒大宴群臣，酒席宴前痛诉董卓的种种不堪，祸国殃民，篡位谋朝，侮人臣之礼，嘡，就把我之前这几集全说了一遍。当然，王允没我说的好，他不是干这个的。他不是这里头事儿嘛啊，还顶多算个票友啊。但是你别看，哎，别看人家是外行，人家说完之后，就整个这屋里边喝酒吃饭的情绪受到了波动，逐渐的就听见有人在气，不是生气，气就是哭，但哭跟气还有点区别，有声有泪，这叫哭。流着眼泪啊，跟这儿哭，有声有泪，这叫哭啊；有泪无声，这叫气。流着眼泪，心里边难过，还忍着，偶尔的，这叫气。哎，没有眼泪，光有声音，这叫嚎。哎，说书容易吗？光一个哭就得给您讲明白了。它代表不同的情绪。这个嚎啊，就是您要到了咱们到农村呐，老太太们吊孝的时候，这个最多，捂着脸嗷嗷哭着就进来了，也没眼泪儿啊，那叫嚎。你包括这个咱们说《水浒》潘金莲哭武大郎，那个就叫嚎，是给别人看的。但今天这各位气，怎么呢？都是有身份的大臣呐。咱现在说1品的、2品的。再低也没有低2品的，2品往上，朝廷大员坐了一屋，跟这拍着，跟傻小子似的，
不像话。王司徒的话触动了大家的心事，为国为民有感而发。哎呦，眼泪下来了，抽泣。这个玩意儿它是能感染的。您上火葬场看看去，啊，这一帮人这儿一哭，有的人也没跟这死者多大交情，但到这儿之后，就这个环境带动着你，不由自主的跟着就哭。又何况这帮人都是朝里边的忠良啊，一个难过的就都难过，慢慢的这个声音就起来了，啊，哭声也是越来越大。王允也是很激动，啊，激昂慷慨，就说这些个事情。就在这会儿功夫，就在这个角，都是文武群臣呢，坐在这儿，有这么一位仰天长啸，这个就不合时宜了。大伙儿这儿为国家难过，他那儿哈哈哈哈，这就不像话啊！为什么呢？你不合群呢？德云社剧场，大伙儿都跟这儿乐，就你坐那儿嚎啕痛哭，必有原因呢，对不对？我们也得过去问您怎么了？你是埋伏在这儿的说相声的，是吧？啊！别，凡事反常必为妖啊！你准得有原因呐，对吧？就这一下，大伙儿都回头看，最生气的王允。你想他这个情绪在这儿了，我给您各位都请来，吃的喝着，听我讲国家大事，咱们怎么办法剪除国贼？我这儿说了，大伙儿都很好，都在哭，唯独你嘎嘎嘎乐，我这里边有包袱是怎么着？这是人情戏理嘛。你搁谁也是，我跟大伙儿这说着话，希望你们一块儿啊，咱们团结怎样怎样。他那咯咯咯乐，你说能不恨他吗？是吧？王司徒怒从心头起呀，就这么回头一看，一瞧这主啊，现在说身高得有1.8米左右，这个脸呢还挺白净，单眉细眼。有人说单眉细眼什么样？这个眼睛啊，往上掉了点啊，还挺长，细眼，眉毛长得挺好，也不是粗粗拉拉、干干净净的，但是一直往上这么走，近鬓角，单眉细眼，啊，是这么一个主。书中代言啊，仰天长啸，这位是谁呀？曹孟德。今天这饭局按说没他，为什么呢？此时他算是董卓的人，董卓爱他，聪明机智，一直很希望把他就拉拢过来，成为自己的亲支近派，像李儒、像吕奉先这样的人，所以对他很好。文武群臣呢也都知道，啊。按原意来说，王允是没打算让他来着，他是听见信儿了，哦，王司徒过生日，我得去。他来了也不能让你走啊，既然来就坐那儿吧，是这么一回事儿。那么此时此刻，他跟这儿嘎嘎嘎这么一乐，王司徒不干了，孟德，他叫孟德吗？啊，孟德，因何发笑？你乐什么呀？曹孟德站起来了，哈哈哈哈哈哈！我笑只笑满朝文武，从明哭到夜，从夜哭到明，难道说你们能哭死那董卓？这话说的有劲呢。你们是朝之重宰，都是一品大员，国家栋梁，跟一帮老太太是坐这儿哭，打天亮哭到天黑，天黑哭到天亮，董卓就死了吗？人说是这话，这句话说完了，文武群臣们对曹孟德刮目相看，
他跟我们不一样。就这些大臣里边呢，咱得承认有忠君报国的，但是也有从众心态的。咱们坐在一块儿，人都哭，你说咱要不哭合适吗？显得咱很另类哈，真真假假的也跟着一块儿哭呗，是吧？瞪着眼，有那个迎风流泪的，一会儿就哭了啊。你看，你细琢磨这个道理去吧，是吧？啊，因为我有时候就这毛病。哦，一听曹操这个话，王司徒暗挑大指，孟德，随我来。这不喝酒吃饭那大厅吗？带他出去了。这屋里这帮人是擦眼泪啊，是吃啊，等菜喝酒，咱就不管了。后边有一间密室，啊，来，孟德随我来。来的这屋，往这儿一坐，有家人进来给沏上茶。王允一摆手出去，屋里边就他们2个人。孟德，司徒大人，罢了。蛟龙正在沙滩卧，一句话点醒梦中人呢。我没有想到，你很年轻，曹操比他年轻很多呀，那会儿还是壮年的啊。我没想到那么年轻，你这个眼界比我们要开阔。别的话我也不愿意说，其实每天你也在朝纲上下，这个董卓的所作所为，你是亲眼得见。欺瞒天子，祸乱宫闱，夜宿皇宫，滥杀群臣，无恶不作。啊，就说这个人现在弄死他，那都罪有应得。但是我愧为一个文官，生性懦弱，我报国无门呐。孟德，你有没有好计策？到这会儿再客气就没有意思了。刚才那屋咱们都发了誓了啊，也都喊完口号了，大伙儿都知道怎么回事了。就是你想的不一样，你既然这样的话，你准有好主意，你说说吧，怎么办吧这事儿？你不能白乐呀，对吧？啊！曹操点了点头。司徒，哎，事到如今，我也不瞒你，想俺孟德7尺之躯，为大汉江山，我情愿抛头颅，洒尽满腔热血，单择一剑。好，孟德，你说我要借您家中宝刀一用，就是我为了国家死都可以，但是我需要一个道具。什么道具？您家有一口宝刀，有吗？有。王允家里边有一口家传的宝刀，这个据传说天下宝刀18口半啊。为什么18口半呢？那半口它那个尺寸小，1尺3，别的刀都比这大，唯独它1尺3，所以它算半口啊，叫孟劳刀，也叫七宝刀。说您家中有这口宝刀，就要这宝刀能协助我。哦，王允开始没听明白，宝刀现在内使，孟德公要此意欲何为呀？你打算怎么用啊？你干嘛使呢？孟德点点头，我携带着孟劳宝刀去至相府面见董卓，我要取他项上人头。这就是曹操聪明的地方。我得去见董卓呀，啊，见他我得有东西。我一看，你看，有一口宝刀，我献给您，跟前一递，我就把他杀了，这行。你普通的，哎呀，太师啊，丞相，我这有菜刀一口，您看看。那个到不了跟前啊，啊，非得弄出去剁成馅儿不可呀。所以得借您这口宝刀，
好，孟德稍待，等我一会儿。王允转身出去了，片刻就回来了，托到手里边啊，果然不大。孟劳刀啊，很精致。这个有关各种宝刀的，咱们找机会再细说，因为这个一说那个就演绎的成分太大了。各种宝刀，哪口刀是干什么用的，谁拿着有什么典故，那个我能得说个10集8集的啊，不合适，怕平台不乐意啊。回来我搁在那个《奇侠武艺》里边给你们再念叨得了啊。